共产党宣言前一本。我死之后，我受革命状，你不如意，别去，我来。抗金烈，你死我活，教会了我们一个道理。全世界受苦的人，满腔的热血已经沸腾。明白了这个道理，你就可以开天辟地，从无到有，彻底改变中国的日子就要来了。中国共产党，成立一百周年。会来睇呢套戏嘅神，因为今日七一啊嘛，回归嘛，咁都同埋中国共产党一百周年咧，咁啊都要了解一下个历史啊。咁嘅话咧，第一今日系即系共产党成立一百周年啦，咁大家了解一下佢成立嘅历史啦，同埋当时点解有一个共产党成立嘅目的系咩样，想了解多少少。啊，我几十年啊。我不知道日本仔嚟，我都睇到日本仔嚟，都唔係共產黨，我都唔係㗎，我哋捱過嚟㗎啦，我哋睇下歷史，我都知道。